哦，欢迎来到 Bukit Batok Nature Park。今天我们又要进去里面一个山，看一下。看了 Google Map 里面啊，是蛮美一下，蛮不错的。哎，今天又是一样累累的一天哇！啊，一放工又过来赶过来这里拍啊，真的有点吃力。Let's go， 走吧。看这条路西北直。哦，现在我们要走这条路，沿着梯走到兔尾，就是到那个上面。很直吧啊，这条路，而且你看，一整齐啊，有點夢幻。你看，今天16号，新加坡开始实行第2阶段封锁，看也是很多人呢。人怎样都是有的，死不完的。西北料，哦，我们这样快就到中间了哦，一下子到到中间了，湖，快到湖了。Go。在爬楼梯上来，在后面这一山，上着这个山，你看细节。现在还没有上到完呢，已经喘不过气了啊！真的。我现在走着，够力了。不过老实说，在这边运动的话哦，基本上你跑一圈啊，你已经不耐了。有兴趣的话，可以来这边走走。很清楚看到我们是有多斜的状态，要我老命啊！我们已经是开始弯着腰上山了。我脚都麻痹了，走吧。哎呦！哇，上面有没有更好的风景，我就不懂啊。真的不是人走的路，喜欢爬山的人就适合啊。我走了，我的脚都要断了，现在。不过老实说，这边是真的很斜啊。你看现在拍给你看。
现在我们要倒回刚才那个地方，所以我们又要从这条路走回刚才我们进口那边。哇，这个你的镜头转一转看，这样给各位观众看一下。下山了，真的下山了。它下面那像啊，就是山在这里。我们现在是差不多是90度状态大概是这样。 ，90度的状态。我们走路都飞下的很啊。比例飞这个也好。不过来这边锻炼还是不错啦，毕竟真的很累，这边说上来话。这么写。